171章谁的武器更狠？天狼星座的文明不是混合着5级甚至6级文明的模式吗？怎么会被这种攻击方式压制？刘亚薇望着下方无数野兽涌向金字塔，满脸不解。龙也有游潜水的时候吗？安晨宇淡淡回了一句，心里却有些不爽。要不是能量过少，他自信能瞬间把天狼星系化为宇宙尘埃。话音未落，金字塔开始缓缓降落。啊！刘亚薇等6人齐声惊叫，谁都不想被带下去。刘亚薇和苏悠然一左一右抱住安晨宇的胳膊，身后的罗蒙也本能地扑了上来。他们都能飞，但恐惧来得更快。安晨宇无奈扬扬下巴，示意他们抬头看天。自家宇宙飞船已停在高空不远处，众人这才反应过来，不知何时他已飞来接应，于是立刻松手，纷纷飞回飞船。谁也不想和那无边无际的兽潮硬拼。苏悠然原本想开几枪过过瘾，却被罗蒙一把拉走。安晨宇也飞起，却没有进船，只是悬停在半空，静静俯瞰地面。正如几人所担心，巨大的金字塔落地时仅靠重压便不知砸死多少怪兽。飞船3维成像系统里，铺天盖地的兽群很快把金字塔淹没。片刻后，金字塔通体发亮，距低1米的底座忽然开启，内部喷涌出强烈光芒，一圈一圈光刀自塔内荡出，宛如水面涟漪扩散，所及之处的野兽瞬间化为粉末，野兽却前赴后继，源源不断，光刀也周而复始的清扫。双方僵持良久，4个多小时后，兽潮终于衰竭，到4个半小时，周围野兽被清空，6座金字塔恢复原状，缓缓升空，重新飘回丛林边缘的原位。6人看呆了，这哪是金字塔，分明是塔形光炮台。他们也不明白，刚才接近时为何没有遭到攻击，但现在没人还想靠近那座武器。原以为是地球同款古迹，谁知竟是军械。我们是不是该把那6座金字塔抢过来？王战按捺不住，对，这么厉害的武器当然要抢，你去吧，我们都支持你。苏悠然一本正经的应和，其他4人看戏班笑成一团。王战摸摸鼻子，不再作声。要是我们遇上那种怪兽怎么办？罗蒙仍有担忧。怕什么？打不过还能跑。再说我们还有陈宇哥压阵。苏悠然来了劲，你们知道这艘飞船的光能武器有多狠吗？我敢保证，想的话能把这颗星球打爆。什么？能把星球打爆？你别开玩笑。刘亚薇惊得瞪大眼，其他人也难以置信。飞船再大，对比星球也不过尘埃。苏悠然认真解释，每颗星球内部都有复合引力场、原始引力场、质子引力场、原子核引力场、化合引力场以及对应的反引力场，把引力场与反引力场分裂开来，各自运行是线性的，但二者相互作用使得物质整体运动呈现非线性。现实宇宙里，各类引力与反引力相互作用，相互干扰，形成了大量混沌与不确定，微观运行皆非线性，宏观近似线性理想无干扰的引力场才是线性的，因此宏观天体运行才呈近似线性。宇宙起点处于混沌，在理想无干扰下，正极子、反极子、引力子、反引力子的运行是线性的。宇宙万物正是在混沌中建构秩序，又在外界引力、反引力的扰动下破坏秩序，再归混沌，如此循环不息。只要破坏星球内部引力与反引力的平衡，星球就会自爆，而这种武器至少要8级文明才会研究出来。不过嘛，这艘飞船偏偏就有，惹急了我，一炮就把这颗星球轰掉。这一番专业输出说的他自己都手痒，眼底闪过危险的兴奋。科学家久在实验室，什么都想试一试，往往比疯子更疯。何况有安晨宇在，他甚至觉得就算把天狼星系搞炸了，也能全身而退。其余5人见他眼神发光，齐齐打了个冷战。悠然这姑娘是不是在实验室待久了脑子秀逗了？还是以前的她更可爱点？172找到天狼星人，悠然，这种事就别想了，陈宇哥自有安排，你还是想想在这颗星球怎么玩吧。刘亚薇一把挽住他的胳膊，其余人连连附和，对对对，玩最重要。大家其实都在为自身安全打算，安晨宇做事有分寸，悠然可不一定。众人暗暗决定今后盯紧他，免得他一时兴起把谁都搭进去。对了，你刚才说的那些高深玩意儿是哪学的？怎么这么熟？罗蒙顺势转移话题。哦，那都是安童姐姐告诉我的，我问过她相关问题，你们不知道，她真是天才中的天才，懂得太多了，我对她是五体投地，要是我也知道那么多就好了。苏悠然神往不已，众人相视一笑，文明引导者若不聪明，怎么当得起这份重任？至于悠然，还是少知道一点，免得祸及大家，甚至殃及人类。这时，思维通讯器里传来安晨宇的波段，你们怎么还待在船里？出来吧，野兽已经清掉了。陈宇哥，你可没提前说金字塔是武器库，野兽没了，那光炮台怎么办？苏悠然改用语言喊话，他怕长期不用嗓子变成哑巴。放心，金字塔不会攻击你们，你们的装备带有反探测装置，就算他真打过来，你们的装备也能撑住。走了，去见见天狼星座的人。安晨宇话落，已朝另一侧一望无际的黄土地飞去，那边更像戈壁，
寸草不生。刘亚威第一个出舱，紧追安晨宇，其他人也接连飞出。看屏幕不如脚踩星土，他们要来亲身感受。环境虽恶劣，装备却足以无视。晨宇哥，你说这边有天狼星座的人，我没看到任何生命体。罗蒙边飞边发送思维波段，他早打开生命探测器，方圆500公里无信号。他们在地下，而且用了信号屏蔽，你们的探测器探不到。安晨宇头上什么也没带，却能随意联络，这让几人非常羡慕。飞了半小时，眼前尽是沙砾与硬土，像被风蚀了千万年。安晨宇停下，众人也落下，不禁感叹，还是地球好，有山有水，这破星球不是雨林里怪兽横行，就是无边戈壁，简直没法活。安晨宇审视地面，右手伸出，手心聚起光芒，很快凝成一枚耀眼光球。他将光球掷向地面，光球不报不明，直接穿透地层潜入地下。随后他对着6人指了几下，众人身体周围立时生成一层闪亮光罩，光环流转，宛如披甲神人。而他自身也在变化，身高拔至3米，通体发光，白光里加一抹金辉，更显肃然。6人互相打量，惊觉不止色泽改变，连身高也在缓慢增长。5分钟后，他们全都长到2.5米左右，面面相觑，心知其中自有缘故。刘亚威刚要发问，地面已起变化，10几米见方的黄色光罩自地表浮现，罩内光影一闪，现出50余名2米多高的生物。它们与人类外形相似，却清一色光头，眼睛比人类更大，四肢更长，皮肤呈古铜色，体态瘦削却充满爆发力。大多数身着盔甲般战服，手持长矛式能量武器，另有3人穿着古代长袍般的宽松服饰，看不出年龄，却明显地位较高。其余英式士兵，那能量长矛的式样一看便知，较人类常规枪械先进何止数倍。173张天狼星人的地下基地，这些应该就是天狼星座的人吧？刘亚威在思维通讯器里询问，见安晨宇点头，众人便心里有数。他们和人类差不多嘛，只是更高些，但还没我们现在高。文明那么厉害，怎么都藏到地下了？苏悠然兴致勃勃地发问。那3位明显是统领的天狼星人，观察到四周无受威胁，又看见空中闪耀着光辉的安晨宇一行，立刻收起黄色防护罩，恭敬地向他们鞠躬。其余士兵也随之俯身致礼，显得极为虔诚。他们做什么？把我们当神仙了，还对我们行礼，哈哈，看样子觉得我们很厉害呢。苏悠然高兴得有些飘。其中一名着紫袍的首领说了几句众人完全听不懂的话，随后抬头望向他们，目光里交织着希望、欣喜、担忧与兴奋。晨宇哥，他们说的是什么？完全不是地球语。刘亚威用思维向安晨宇请教，其他人也看向他。安晨宇没有开口，额前金白色光芒一闪，随即刘亚威等6人额上也掠过一道白光。他们立刻听懂了那位天狼星人的提问：诸位文明使者是来自光明星系吗？是的，我们路过此地，这里发生了什么？安晨宇以带众回答：各位光明使者，请入内详谈。紫衣首领在行义里做了个请的手势，其他人也随之施礼。安晨宇率先降落，苏悠然等人紧随其后。这时他们才反应过来，为何安晨宇先前要让众人通体发光，原来是在扮作光明星系的使者。看来这星系在宇宙很吃得开。7人落地后，周围再度升起黄色光罩，光芒一闪，罩内众人一并消失，地表仍是无边戈壁，仿佛什么都没发生。再睁眼，他们已置身地下不知几千米处的巨大空间中，脚下是漂浮在空中的广场，四周大量天狼星人在等待接驾，周围建筑与地球地下基地略有相似，却更高明。众人尚未来得及细看，所有天狼星人已齐齐行礼。阵仗之盛让刘亚威等人心头一阵飘然，想到几千年前他们曾降临地球，把古代埃及人当作奴隶驱使建造金字塔，如今角色互换，不免生出几分得意。虽知一切只因安晨宇的身份与伪装。礼毕，紫衣首领引众人登上一架大型漂浮器，刘亚威等人一边观赏建筑，一边观察地面生活。此处建筑多为漂浮体，有的彼此相连，有的独立悬空，地面无楼基，只陈列着许多圆台，不知用途。空中铺设了大量漂浮通道，天狼星人沿通道穿行，众人乘坐的漂浮器贴的飞行，地面周围除他们的座驾外不见其他飞行器，普通人的小型漂浮器只在城市上空活动。看来靠近地面的区域是被划定为禁区的。很快，漂浮器停在一座巨大的地面圆形宫殿前，地表建筑除这座大殿外仅有数座小殿，其余空无一物。显然靠近地面的区域受严格管控。随行者里除20多名着袍者外，未见士兵。众人进入大殿，殿内地面立刻浮起7张躺椅，安晨宇先行躺下，椅子随体型自动微调至最佳舒适角度。刘亚威等人也各自就位，只觉温暖放松，椅内还有细密能量流动，宛若按摩，让人一闭眼就能入睡。7张躺椅悬空而列，其余天狼星人全程站立，显然并无坐席安排。
安晨宇开门见山，你们星系究竟发生了什么？为何变成如今模样？曾帮助你们的文明使者去了哪里？你们又如何认出我们来自光明星系？刘亚薇等人不插话，安静准备听这段文明战士的来龙去脉。174章天明星人的文明。几位首领先再度行礼，随后那位紫衣者开始讲述天明星系的遭遇。我们的星系名为天明星系，最初只发展到3级文明，由于没有独特的文明模式，进步停滞，我们便开启星系远行，寻求高等文明援助。起初派出8支队伍，搜寻长达600余万年，5支空手而返，1支遭遇宇宙原子风暴全军覆没，1支发回不明状况后失联，仅1支在700万年后凯旋，带回好消息。他们找到了一个8级文明，并传达了我们的诉求，对方表现友善，派出文明引导队随我方队伍回到本星系，开始协助我们。起初我们十分振奋，可那些引导者并不传授文明管理模式，也不为我们挑选文明发展方向，但他们提供的技术极为先进，4级、5级的科学技术，乃至部分6级设备，帮助我们建造了大量5级文明水准的移民装置与民用设施，我们感激涕零。随着技术储备增长，我们开始向多处星系扩张。虽然尚无独有的文明模式，但我们相信不久就能探索出来。我们建造并使用金字塔体系，内部蕴含一些宇宙基本规律，是我们维持3级文明阶段的保障。每到落后星球，我们都会修建金字塔，一为通讯枢纽，二为金字塔下方基地的安全屏障。扩张历经数百万年后，我们终于确立方向，决定向生物建筑文明发展。正当我们着手社会结构调整之时，数百万年前失踪的那支搜索队突然归来。他们为何失踪如此之久，我们不得而知。可他们的飞船刚一进入主星系，我们就发现不对，舰上潜藏大量不明能量。8级文明的引导者据此要求我们立刻攻击归航飞船。我们虽不明究竟，但意识到事态严重，迅速下达全力攻击令。命令尚在传达，那些失踪舰队竟从船内源源不绝释放战舰。他们在船内设置了无限折叠空间，转瞬之间，铺天盖地的战舰布满主星系。我们才明白，这绝非我们能对抗的敌手。我们仍做最后挣扎，向外发出紧急信号，召回所有在外扩张的基地、战舰与战斗人口。结果不难想见，我们的舰队全军覆没。危急之中，那些8级引导者护送我们撤入地层深处，并为我们保留了不少能源系统，使我们能在地下延续一段时间。虽胜算渺茫，却仍存一线生机。侵略者见我们退入地下，便摧毁我们在太空中的一切飞船，随后开始向各个星球撒播生物种子。除派出小型飞船撒种外，他们的主舰群一直停在太空。我们不解其意，8级引导者似乎洞察了问题，用自己的特殊仪器发出某种信号后选择自爆。引导者陨落后，那些侵略者也撤离了。我们以为灾难已过，欢呼声此起彼伏。可真正的灾难才刚开始，我们的太空船全部被毁，于是着手重造并修复损件。然而抵达材料库时，却发现数百万年跨越多星系开采并储存的全部材料不翼而飞，显然被侵略者劫走。更糟的是，他们离开时还盗取了我们主能量的绝大部分，我们至今都不清楚其得手方式。这只能说明侵略者的文明等级远超我们。材料可以再采，能量可以再积，可他们撒下的生物种子却成了噩梦。这些种子几天之内便长成原始森林，继而在树上不断结果，果实成熟后直接蹦出粗暴凶猛的野兽，四处吞噬我们的族人。从结果到长成只需3天，速度离谱，数量更是难以计数。许多星球的水源被森林吞噬殆尽，我们还要每天面对无穷无尽的兽潮。无奈之下，只能将所有人转入地下，并在森林边缘设置能量金字塔，隔几天就消耗大量能量清扫从森林里冲出的野兽。奇怪的是，那些野兽具有规律的聚集起来攻击金字塔，从不绕行。后来我们才明白，他们的目的就是消耗我们剩余的能量。懂得这一点也无济于事，不这么做，我们立即灭绝。这么做也只是饮鸩止渴，照此下去，用不了100年，我们的所有能量就会被这些植物孕育的野兽耗光。第175章将要被毁灭的文明。我们曾试图毁掉那些蔓延的原始森林，但根本破坏不了，点不着火，砍掉又立刻长出来。
也无法从土里挖起，它们的根扎在数百米深的地下。更糟的是，森林里有无穷无尽的野兽守护，我们束手无策，只能僵持。如今，我们主星系里很多行星已被野兽彻底吞没，还在勉强支撑的不到10颗。我们的文明很快就会被毁灭，恰逢你们来到这里，请务必拯救我们的文明。至于为什么认出你们是光明星系的使者，是因为曾有8级文明的引导者给我们讲过宇宙诸文明的概况，对你们的文明更是重点描述，所以我们才能一眼认出天明星人的这番话，把当前困局交代得清清楚楚，也让安晨宇几人明白，数千年前他们之所以丢下地球基地匆匆返乡，正是因为本系遭逢大灾，如今连自己的文明都将灭绝，哪还有余力顾及地球？看起来，他们和星河星系的遭遇如出一辙，皆被恶毒的侵略所摧残，宇宙的确不太平。你们没有制造辐射武器对付那些森林？安晨宇追问，显然心里也有对策。8级文明的引导者确实教过我们辐射武器的制造方法，我们也一一试验过，但对这些生物森林无效，它们生命力强得可怕。他们只在夜间进攻，白天野兽便躲在林中。一名着黄衣的天明星人答道，像是武器系统的负责人，我们一直叫他们天狼星人，原来人家星系叫天明星系，不过也就差一个字。真巧，刘亚威的思维波在联络器中响起，巧，我看他们倒霉才是真巧，和星河星系一样倒霉，还好地球文明等级低，不然也难逃厄运。看来文明等级过低也不全是坏事。苏悠然的观点得到几人附和，侵略这2个文明的，会不会是同一伙人？王战问，很难说，宇宙里我们不了解的文明太多，但我觉得不像同一个，时间对不上，这里被侵略才几千年。星河星系的文明已消失12亿年，若是同一批人，那这10几亿年间不知又有多少文明被他们毁掉了。罗蒙理性分析，众人一想不禁打了个寒战。若真是同一群侵略者，宇宙此刻恐怕早已荒芜寰宇，死亡星球随处可见，实在可怖。陈宇哥，为什么把我们化妆成光明星系的生物？是打算帮他们吗？罗浩天疑惑。他们在地球建了金字塔，还留下了巨大的基地和一些技术，难道不该帮？王战不解，当然不该。罗蒙直言，他们曾在埃及把地球人当奴隶，那些东西也是迫不得已才留下，如果没有陈宇哥，我们哪拿得到这些基地和技术？我也不同意帮他们。刘亚威附和，说不定就是他们干扰了地球的文明进程，他们拿到技术后不也是四处扩张，不是什么好东西。其余人纷纷点头，虽说干扰文明进程多少有些牵强，但他们并不计较。那就听你们的，不帮天明星人。安晨宇收束众人的思维波，给出结论。可他心里另有盘算，帮他们，傻子才帮。主能源被盗，物资被劫，这里几乎是垃圾站。再说，他们的文明已发展到乱套，根本无法引导。若强行带着走，日后祸患无穷。反倒是从亚文明重新起步的人类，路径更顺，也不易失控。就知道陈宇哥会同意我们的意见。苏悠然第一个拍马，其余人也叫好。要是知道安晨宇心里还有另一层考虑，怕是笑不太出来。既然不帮，那就好办。七人身上白光一闪，便从原地消失。咦，我们怎么变成他们了？苏悠然最先反应过来，发出思维讯问。原来他们并未返回地面或飞船，而是启动换形装备，化成先前那群穿长袍的天明星人。地面上的人数没有变化，倒像是座位上的7人忽然换了皮。那原本那7个天明星人去哪儿了？罗蒙四顾，大概去和地面那些森林动物聊天了吧？安晨宇笑笑，刘亚威6人看着他，怎么都觉得这笑容有点阴。去聊天，怕不是送点心更贴切。第176章最后的文明进程储备。看样子天明星人也不打算帮我们了，我们的文明没救了，准备封存文明史吧。领头的长袍人见7人离开，悲声叹息，我们不会被发现吧？刘亚威仍有些不安。放心，我做的唤醒系统足以瞒过8级以下所有探测装备，我们去参观他们的社会。安晨宇的肯定让几人彻底放下心。几分钟后，那些领袖登上来时的飞行器，反抵天空中的广场，随后四散而去。安晨宇带6人开始参观天明星人的3级文明社会。这里的地下城市比他们留在地球的那座还要庞大，
设备更完善，设施更先进，许多东西6人都是首次见到。好在安晨宇已将天明星人的基本资料导入通讯器，有不懂的随时查询。奇怪，他们人群里有男有女有孩子，就是看不见老人。苏悠然边走边看，仿佛进了巨人国，人人2米多高，肤色皆古铜，不见白与黑的差别。众人这才注意，走了许久，确实一个老人都没看到。他们已达3级文明，安晨宇解释，3级是选择进化方向的关键门槛，所以衰老这个阶段会被直接越过，他们会一直保持年轻，死亡也会在某一刻瞬时到来，而不会出现人类意义上的老态。这是文明进化的重要标志，细节以后再说。他们马上要封存文明史了，看完就走，免得惹麻烦。话音未落，麻烦就来了，地面开始轻微颤动，几人彼此相扶。怎么回事？我们都漂浮着，地震也不该影响到我们啊！王战狐疑。诡异的是，天明星人并不惊慌，反而原地站定。他们开始储存整个文明进程了。安晨宇道，等晃动结束，这些人活不了多久，上面的野兽很快会进来。啊，这里可是在地底几千米，他们能钻进来？刘亚薇不敢相信，其他人也都瞪大眼，等着答案。野兽钻不下去，但植物可以。安晨宇的解释精确而冷静，若没有他们的能量支撑，这颗星球早就被原始森林覆盖，而非现在的一半森林一半荒原。正是因为能量还充足，植物的根系才钻不到这么深。他们储存文明史要消耗大量能量，一旦能量耗尽，植物就会向下蔓延，动物随后便会入侵，这里会迅速化为废墟。走吧，该看的都看了，要是爷爷在，也许会帮他们。刘亚薇看着愈发剧烈的震动，喃喃道，帮他们？人类才刚刚到1级文明，就去帮3级文明，你脑子秀逗了吧？他姐姐军人出身，白了他一眼，好像挺有道理，呵呵。刘亚薇尴尬一笑，随即光芒闪烁，轰一声巨响，7人从原地消失，他们先前所在的区域方圆5里瞬间化为粉碎。怎么回事？我们一走就爆炸，爆炸画面已同步到通讯器屏幕上。罗浩天盯着地下基地那片废墟，张口结舌。他们开启了最高防护罩，我们要闯出来，最快方式就是硬碰硬，能量对冲而已，小意思。安晨宇指向飞船的3维屏显，看看这颗星球。众人围拢，苏悠然嫌投影太小，手按控制台，将星球图放大2倍，画面中星球原本的半荒地半森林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化，森林疯狂扩张。照这势头，不出1小时，星球将被原始森林接管，野兽布满地表，随后植物会向地下延展。他们现在的选择是对的。安晨宇靠近椅背那椅子正是天明星人刚才给他们准备的款式。这类植物型生物本就是用来消耗对手能量的植物武器，若再硬撑下去，等能量再耗一阵，他们连文明进化史都存不下。现在先保存文明史是最保险的，当然他们灭亡的速度也会因此加快很多。安大哥，你连他们的椅子都抢来了。王战盯着椅子，好笑又无奈。什么叫抢？这叫顺手。安晨宇翻了个白眼，跟人类待久了，他也学会了几分人类式的情绪化。那我们现在等什么？等他们被吃光吗？罗蒙不解。飞船停在近太空一动不动，他们封存完成后会向太空发射若干文明史备份，以便传播与留存，这是正规文明的常规做法。等他们把备份送上来，我们拿到手就走。他说完，闭上眼，静静等候。177船内几分钟，船外30年。刘亚薇等6人心里都有些鄙视安晨宇，明明是他们自己不同意救这些天明星人，如今却把责任都推给安晨宇，还嫌他连对方的文明史都要收走，甚至顺手偷了几把椅子，简直太卑鄙。晨宇哥，你没干过那种侵略文明导致他族毁灭的是吧？苏悠然大胆发问。我吗？从来没干过这种事。安晨宇轻松回答，众人这才放下心，又把他想成和自己一样的好人，似乎忘了刚才他们亲口拒绝救天明星人的事。不过呢，我原来的文明倒是做过一些。其实宇宙里所有文明都多少干过类似的事，侵略、同化、协同，手段大同小异，目的都是能量储备、能量控制方法与材料储备，但一般在清场后会给消失的文明留些种子。
让他们在数万、数十万甚至数亿年后有机会再成长。大多数文明并非全靠抢，主要还是靠自身发展，只有遇到瓶颈才会那样做。当然，也有专门靠抢、靠偷的文明，以你们人类的话说属邪恶文明。高度文明若未被触动，一般不会出手制裁，只有极少数会主动清剿。比如我们刚模拟过的光明系生物文明，他们专门吞噬侵略性病毒文明，因而很受尊重，走到哪都吃得开。他们一边听，一边观察星球状况，只见行星表面大半已被森林吞没。警告！警告！星球内部出现不明电磁能量脉冲波，主控电脑发出提示。他们动作够快，这么快就把文明史备份完了。看来计算机系统被改造过，要不然没这么迅速。这样也好，省了我不少时间，不然还得再等100-200年。此话一出，6人差点晕过去，要是没改造过，就得在这儿等上100-200年。等下，陈宇哥，你说再等100-200年，可我们不是只等了几分钟吗？罗蒙敏锐抓住矛盾。是啊，不过这几分钟只是对你们而言，我们这里过了几分钟，外面已经过去30年了。安晨宇仍半躺着，语气平淡。30年？你的意思是，刚才我们看到星球快速被森林包裹的全过程，其实发生在外面的30年里。苏悠然有些发懵，但仍把关键问了出来。还是悠然聪明，没错，你们看到的正是这30年发生的事情。以这种低等生物病毒，不可能在你们主观几分钟里就把整颗星球覆盖。那火星不也过去30年了？刘亚薇追问。安晨宇点头，可我们只感觉过了几分钟，为什么？这是时间观念的问题，人类文明等级太低，对时间的本质理解并不透彻。你们用某一运动周期的技术来量度时间，只说对了一点点，不同文明对时间的定义不同，宇宙中就充满了时间差。打个比方，常温常压下，一个房间只有2个分子，第一分子从 A 到 B， 第二分子从 C 到 D， 这段过程定义为1秒。若我用特殊能量规则让第一分子移动，第二分子不动，那么就可以认为第一分子消耗了1秒，而第二分子没有消耗时间，也就是第二分子的时间是停滞的。于是两者形成时间差。人类所定义的时间，不过是宇宙中一切基本粒子运动轨迹的总和而已。我用特殊能量规则让飞船内的一切，包括你们的身体，进入非连续控制移动状态。举例，你们体内的生物分子按自然应移动10000次，而在这个能量空间里只被允许移动1次。于是飞船内外的时间比被调整为10000倍，外面过10000年，船内仅1年。这是相当高级的能量运用规则与宇宙运用规则的结合，时间、空间都可以用这种方法控制。至少到9级文明以后，你们才能真正理解。飞船内的你们处于分子级生物程序状态，改变这种时间差非常容易，耗能也不大。船上的能源系统可以轻松把舱内时间调到1比数百万。刚才我把比例控制在让外面过30年，你们体感约5分钟，否则真让你们在这等30年，你们不疯才怪。说完，他从椅上起身，准备接受天明星人传来的文明史备份。也就是说，我们已经来到了外界30年后的时间，这算不算穿越时空？刘亚薇转换成白话再确认。178真正的穿越宇宙时间是不存在的。穿梭时空，真正的穿越宇宙时间是不存在的。你想去未来，只要学会控制能量规则与宇宙规则，就能让自身时间停止，但想回到过去，几乎不可能。安晨宇解释道，设想你在1900年想回到1800年，在那一刻，地球上树、花、人、动物以及一切万物都处在特定状态，若要回到那个过去，就得把地球上所有分子、原子等基本粒子的位置与能量状态完整还原到当年的状态，并让能量变化按当年的路径倒放，这远比电影倒带复杂得多，而且这还只是地球范围。若要回到真正意义上的宇宙过去，就得把宇宙间所有粒子与能量一并还原，这根本没有可能。宇宙的一切每刻都在变化，星系、星球、能量漩涡各异，时间差也各不相同，没有任何生命或文明能把整个宇宙还原回去。想改变整个宇宙只是笑话，但改变宇宙的一部分是可以的，比如你们所谓的时空、引力子级、棋子级、光子级、
超光子级的高等生命可以把银河系的一切信息完全记录，然后让整个银河系的时光倒回到某个时间点，做一次能量还原。原理并不算太难，只是要耗费非常高级的规则与大量能量。很多11级文明会用这种方法做研究，就像你们人类拍一段影片，再把影片反复倒放。在这种意义上，你们确实能穿梭时空，但这所谓的时空只是一个由基本粒子与能量数据构成的特定数据库而已，并不是真正穿越宇宙的时间。就像进入一款游戏，游戏里的数值都已记录好，当能量达到某个阈值，这个数据库会消散，而超越记录极限的生命则回到真实宇宙。苏悠然听得两眼放光，如果记录了一个星系的一切，那星系里生物的思维是不是能复制出无限多个？思维当然可以复制出无数个来，但思维也是有生有灭的，并不真正永恒。到了8级文明，你们就会明白为何思维无法永恒。安晨宇看了一眼控制台，好了，文明史拿到了，我们在天明星系再逛一圈，如果整体条件不错，以后可以把它改造成一个基地，洞中方一日，世上1000年，原来如此。罗蒙低声自语，现在星系里的星球都被植物病毒占了，还能当基地吗？王战不以为然，他可不想住在满是野兽的地方，晚上能躺下，天亮未必还能起来。这个好办，如果星系整体不错，我们往被侵染的星球投放植物改造药剂即可。之前在月球遇见的那个以生物文明为核心的高等文明，给了足够的植物改造方法，应付这类低等植物病毒绰绰有余，这是交给悠然就行，对吧？没错，安童姐姐在这方面给我讲过很多，这活儿简单，我能搞定这些植物病毒。苏悠然笃定作答，众人纷纷竖起大拇指，其实他底气十足，是因为背后有安童兜底，真搞不定还能请他出手。不过嘛，怎么也得100年，他补了一句。众人直接栽倒，发展文明果然是时间黑洞，不是1-2年能解决的，光是综合治理这些低级植物病毒就得上百年，其他建设更不知要多少年。那我们怎么判断一个星系适不适合作为基地？罗蒙看安晨宇正批量记录探测数据，问起自己关心的指标，拓展文明基地，必须选稳定、可持续发展的星系。首先看此星系是否存在文明，若存在，说明它具备基本稳定性。其次判断文明的发展阶段，由此推断星系系统层面的稳定度，最后估算该星系按自然演化还能存在多久。若能稳定持续5亿年以上，就可以列为基地候选。当然，不计入人为破坏等意外因子，满足这些基本条件，就能把它划入可发展的目标清单。3维屏幕上，数据流如万倍洪流飞速滚动，刘亚薇等人看得目瞪口呆，若让他们来读，怕是要几百年。而安晨宇一边收集一边分析。第179章30年后的火星亲人。安晨宇在处理整个天明星系的情报流，刘亚薇6人并未察觉飞船正于星系内不断跃迁换位。几个小时后，安晨宇给出结论，这处星系整体水平一般，可供生物生存的行星共有360颗，其中适合人类长期居住的有6颗。按照计算机推算，该星系至少还能稳定存在90亿年以上，完全可以规划为人类的外延基地。等人类文明等级提升到一定阶段，便能将此星系与太阳系连接为子母星系，往来将极其便利。他笑着合上终端，好了，我们回家吧。你们离家30年了，家里人肯定想你们了，也该看看火星家园发展的怎样了。飞船转瞬归返太阳系，直到3维星球投影映出火星现状，6人才真切意识到，这确实已经过去了30年。高楼林立，飞车如织，连生物游乐园也建了起来。火星不再只有12座主城与森林，更多地域已被开拓为人类领地。刘亚薇难以置信地望着屏幕，这真的是火星？安晨宇点头，当然，看样子他们建设的不错，走吧。我已经通知妹妹，大家在等我们。飞船隐形入大气层，按安童指引降落在某主城平台，为避免骚动，降落全程屏蔽了信号。平台上已站满人，全是这6位年轻人的亲人。30多年未见，他们曾无数次以为孩子出了意外，跟着安晨宇去冒险，家人们却并不知道他究竟是何方神圣。舱门开启，刘亚薇与刘亚梦第一个奔出，扑进父母与祖辈怀里。
那些长辈早已泪流满面，在他们的人生里，距离上一次相见已隔了30多年。而女孩们也懂这份挂念，只是对他们而言，外出不过短短数月，相似的团聚在平台上此起彼伏。若非爷爷奶奶们早已被改造，寿命动辄数百年，恐怕真等不到这一刻。赵主席看着一对对相拥而泣的家人，也微微湿了眼角。他笑问苏悠然：“悠然，你们怎么出去旅行了这么多年才回来，把你爷爷奶奶都想坏了？”苏悠然从爷爷臂弯里喘口气，眨眼笑道：“哪有，我们就出去玩了几个月，只是出了点特殊情况，所以你们这儿过了30年。赵爷爷这次走得急，来不及给您准备礼物呢。”赵主席呵呵一笑：“礼物不重要，你还记挂着我就够了。”他心里却在盘算，他们那边只过了几个月，看来却有时差效应，难怪这些孩子没什么想家的痛苦。人群拥抱团聚的同时，安晨玉与安童已用思维流完成信息交换。安童汇报，他们离开后，人类很快发生了分权，如今另有一支西方联合文明与中华文明各据6座主城，分别自我发展。安晨宇淡淡回应，既定事实就先放着，让他们自己试错。眼下更要紧的是把从天明星人处获得的完整文明进程库消化利用。他自己的资料库层级过高，人类暂时用不上。两人达成一致后先行离开。其他人也各自带孩子回家团聚，一别30年，还是家人要紧，政务明天再谈。刘将军府，梦梦、微微，你们怎么去了这么久？30多年啊，差点把你爷爷想坏了，要不是我这身子改造的结实，怕是见不到你们了。下次不许这么久。刘将军又喜又怨。刘雅薇挽着爷爷，把冥王星、天明星系与时间差的始末从头讲起。整整说了1个钟头，这才端起果汁猛灌几口。刘将军恍然，原来如此，怪不得30年了你们还跟出门时一个样。安先生的能耐真不是我们能想象的。刘雅薇笑眯眯眨眼，别说我们了，爷爷你也还是老样子吗？您这老样子，怕也是装出来的吧？你这丫头，连爷爷都敢调侃。刘将军扬怒，满脸欢喜。第180章调整文明进程的会议，刘雅薇向家人复盘。这趟去天明星系，主要还是陈宇哥在为人类找快速发展基地，那里遭受攻击，文明几近灭绝。只要把植物病毒清除，我们就能把天明星系作为外扩基地。那里有6颗是居星，陈宇哥还说，将来等级够了，可以把太阳系与天明星系连成子母星系。这点我也没完全听懂。至于改造那些植物病毒的事，已经交给悠然负责，估计以后我们都要忙起来。刘将军补充，我们在火星已发展30多年了，这段时间在安小姐的讲解下，我们对文明跃迁也算入门，接下来的工作会很多。30年前分权后，人口不算多，以目前的文明形态看，人口增长也是关键一环。苏家，苏悠然一掌几乎把桌子拍裂。分权，苏老爷子道，当年你们一走，外国的领导阶层就合流，提出分权，文明引导者很快同意了。现在中华文明与西方联合文明各占6座主城，分别发展，因你许多研究不允许外泄，表面看他们的进度稍快些。作为高层长辈，苏老爷子对内幕颇为了解。苏悠然冷笑，早猜到会有这一天，好在不知在先。老虎不发威，真当我是病猫？行，先不急。说罢又恢复笑颜，陪家里人吃起团圆饭。那一晚，各家都热闹非常。安晨宇和安童也被赵主席请去作陪。众人对分权颇愤，但并不担心，有安氏兄妹在，自有安排。第2天一早，所有主事者汇聚龙城中心主会议室，准备召开一场决定未来走向的大会。众人一律正装，文职多穿中山装，武将穿军装。最显眼的莫过于那6位年轻的上将，安童居主位，安晨宇在侧。未来文明推进的主责已由他来担，人员到齐。今天我们要明确文明发展的路线，任何问题、意见，现场提出。安童开场，随后会议进入实质，整整开了1天，形成6项核心决议。一是确认文明已达1级文明阶段，后续研发将集中向生物文明倾斜，尽可能汇聚资源，以求最快实现文明等级跃迁。2是对全体公民开展再教育，持续提升精神文明层级，精神文明教育常态化，
永不止步。教育理念随层级提升不断升级。3是基地发展50年后，随时准备向外星系扩张移民，以多基地、网络化思路铺开，优先形成互相支援的网状布局。4是凡超出3级文明等级的技术一律保密，不得在星球外使用，各关键节点部署反探测体系，防止以能源与材料为目标的邪恶文明寻迹而来。5是既然获得了天明星系的完整文明史，则将2级、3级2个阶段合并推进，节省时间，由文明引导者统一调度节奏与进度。6是建立新的社会秩序框架，现在火星基地运行打样，成熟后按统一秩序雏形向外扩张星系复制，其余配套事项将逐步细化成计划，下发各层决策者执行。会议结束后，众人把酒言欢，昨晚是家庭团圆，今晚则是执政层的联络感情。至于分权，会议只字未提，既然安氏兄妹不提，他人便不问，心照不宣，等最合适的处理时机。散会前，安晨宇又宣布一事，由苏悠然率刘亚威等年轻军官前往天明星系执行清除植物病毒、恢复生态底座的任务。苏悠然郑重点头。实验室里憋久了，这次来的是实打实的现场仗，他不会错过。安晨宇不会同行，他将与安童留在基地，研读天明星人的文明史档案，并结合人类的情感文明，探索一条全新的进化路线。这是安童首次独立执掌文明进化，许多关键处仍需安晨宇辅助把关。